老朋友、少年朋友吼，真久毋捌斗阵。我即时吼，因为主人家甲我安排做头前吼，甲监管古代赛甲律师进行咧会议研讨会，听讲会通话到，所以讲叫我做头一个先暖场就对了吼。我今日吼要来甲大家分享，甲大家报告，也是要来甲大家来请教的所在。我平常时吼，要甲我招呼，讲来甲大家开讲者。我对嘴就甲应讲，我题目吼是品英未见国，田小英是为着要建国。我要来一个朋友甲我问讲，你田小英，你有听阿扁啊无？你若听田小英要安怎建国？田小英就是田阿扁，无论听啥物话，咱即马是爱做济公啦。所有菜食到腹肚内拢变营养，目标干那一个，就是要建国。所以今仔日要来讲的，讲田小英，毋是要讲无听别人，即咱大家做一个交换吼。我个人是建国党的迄个经历真浅，但是了后呢，来到即个国立台湾文学馆，叫做文学的馆长，搁刷落去大学退休，搁成做台南市内政局市长，第一任的教育局的局长。我渐渐有一寡行政方面的小可磨练经历，即个中间拢有得到营养，拢是为着要安怎建国的时阵呢，增加迄个可能性，增加迄个信心，嘛增加迄个了解。所以发现讲路真宽，路真侪条，条条大路通建国。我伫2012年是13年的时阵，伫教育局有一个校长，甲我通知讲，局长夏明敏教授来到伫台南市永康迄个所在，就是咧活动中心，伫遐咧办活动，咧办演讲，伫咧办唱台湾歌、读台湾史。就是李晓峰教授，但是7日等等，一群人去遐咧活动，目标呢是要为夏明敏教授的基金会款。我听到消息呢，我那赶紧，虽然真暗嘛，我那到暗时8点外我来搁赶。我到位的时阵，迄一项我有真大的受到启发，嘛有真大的体会。夏明敏教授看到我去的时阵，双手甲我握手，讲夏教授，我本来那个致敬，讲我为着台湾建国，安尼遮辛苦伊双手甲我握手讲夏教授，我已经90岁啊，我心肝内听到，心肝真正足艰苦，台湾的建国的。通过路到迄当时，还阁由夏明敏教授90几岁的人，出来安尼1000、2000、200、300，安尼一个模范，我的感触足深。所以迄一暗要转去的时阵，阮牵手回家，我甲阮太太讲我看我这个局长毋通阁做安尼。太太讲，是安怎？我讲我看起来是建国迄条路较客欠下手呢，建国迄条路较需要少年的，所以我像即个局长真侪人拢会当做，毋过建国迄边可能人力较单薄。后来咱主要要紧，即马过来要讲的就是要这样按讲我少年的是啥物人？我啊，你有少年嘞！我讲，我原来比试优胜会看，一张就是平民的相，第二张就是郭宽敏的相，第三张苏明的相，第四张小弟在下必人我。我讲你甲看下，这有较少年无啦？哇！较少。
个台湾人少年要创啥，就是要建国。这点以外无别项。所以我讲，这个局长无搁做不要紧，那会当互别人做，咱赶紧来做建国这条路。因为新的体会，逐工拢伫咧发生。台湾若讲要建国，大体上有3条路，一条就是过去咱咧行的路，选举的路，用选举来这个赶国民党赶落台，换咱的手头。这咱嘛捌成功过，咱后边的时阵嘛捌做过。了外股票卖8年，咱即马搁重新搁开始，这是一条路。第二条路就是革命嘛，革命。当然这是讲理想性的一条路，但是是毋是有迄个可行性，是毋是大家有这个决志，有客观有这个条件无？这是第二个问题。第三条路就是大家原来真要紧、真关心的，包括台湾政府，台湾这什么？台湾自治政府，也是讲或者这个自由台湾党，咱这个台湾自决这条路，我甲看起来是这3条是3条大条路，这边看起来较无迄个条件，较无迄个必要。但是其他这2条路呢，感情就是选举这条路。咱这条路咱若无爱听，这条路嘛会去互国民党搁继续转去。若即阵小英喺执政，看起来半年啊有感觉才会遐软正，才会安尼无强正，才会安尼软烧烧安尼吼，大家吼是安尼恨铁不成钢啦。可毋过伊安尼一暝大一笑，一暝大一顿就对啦。不过，咱若袂当一时做较搞的工作，咱会当安尼来甲看，讲现在做不到，明天也许可以做到，今年做不到，下半年可能可以做到，有这个心就对了。我较早吼少年的时阵咧踢骹球，踢骹球吼，外口咧看的人吼。哇！甲假你啦，甲假你啦！伊毋知咱个走啊拢无力啦吼，骹都举袂起来啊！就边仔看的人有力，踢的人都无力。这个时阵，咱是要去甲斗踢，还是要去甲气严，还是去甲理解？要去甲理解。这骹就一骹都拢无法振动，已经走啊要无力去啊！伊若是讲着伫遐咧困，还是伊就伫遐咧认真走，咱看有嘛？这个。有一个叫做预言就讲话，这是北风甲太阳嘛。我就风吹迄个衫绝对要甲，迄个乌巴裤就绝对要甲穿起来。毋过不如啊，是出日头，渐渐伊就热一个日。咱要达到咱的目标，咱要行倒一路。目前我个人的体会，甲个人的这个岗位上所会当做的工作，我有深的思考，原来我无一定该做教育局长才会当建国，做教育局长嘛可能袂当建国。台湾遐尼济官司，你敢若做一官司，敢真正就有法度。遐尼济现行的法令，你虽然当处理300-400亿的迄个预算，毋过迄拢有真济，逐条拢别安难起来。会当讲我无即条甲牵起来，那像国民党去报的，我无即条甲牵起来来建国，就无迄个空间。不过我渐渐发现，文学嘛是咧建国，艺术嘛是咧建国，音乐嘛是咧建国，民俗研究嘛是咧建国。每一个人的骹步，我即马拄好看到王明哲，王明哲拢毋免创别项咧，王明哲你毋通创别项，你干唱歌就好咧，唱歌就建国啊啦。你个水者，唱歌就建国啊。王明哲的歌吼，我真足少年熟悉到即阵啊吼。我即边的题目吼，我本来写讲吼，牺牲换国耻，挺英为建国。本来8字你知无？阿雄啊嫌我伤济字吼，我剩后壁过年。本来是牺牲换国耻。牺牲换来国耻就是民间的歌啦，迄歌是刻骨铭心啦，刻骨铭心。所以讲咱每一个人呢，饲牛的去饲牛，
挂草的去挂草，咱爱做的工作真正多，唔是干那某一项尔。伫咧教育即个区域来讲，要甲即个科学普及出去，或者科普、科普啦，科学的普及化，这真重要。文学嘛都爱普及化，建国嘛都爱普及化。建国就敢若靠咱即几个咧建国，一定原来是原来是烧无草，犁无田就对了。嘛是都爱大家的观念拢有开拓。那对即阵来看起，即阵条件是比过去更较好咧，比过去更较好。即阵也有太阳花白色力量国民党即摆已经伫遐立地串啊。有诶讲啊，台湾迄个东山赶紧安怎？我看是已经真紧啊。我咧看安怎看？你敢若看洪秀柱的面相，你就知影讲有对着啊，无对着啦。迄就是有着色啦，迄就已经原来伫遐伫咧看条命就对。虽然后壁这到尾了还佫真济无数咧，不过即阵啊所做的工作已经有着色啊就对啦。换一句话来讲，即阵的脚步是比过去咱头一摆政党分体的时阵。政党轮替的时阵是佫较有气势。我用一个比例，1968年，蒋介石咧推动高年的教育的时阵，迄个时阵2专、3专、5专毕业，拢会当先去做老师，因为用迄个一个学校做无老师通用，先去教册，再搁补条件、补学分。即阵要32年的教育，台湾是有合格的教师，有大个无位通去的流浪教师。5、6万人，所以若要做这项工作，就是伊的意义的问题，是该做不该做。那正经要做，条件比过去好足济。所以咱今仔日在看这个问题，今日台湾大家若是有心，选举这条路就已经聊落啊，就已经聊落啊。咱嘛甲国民党赶落来啊，咱甲演落来啊。咱这个时阵，小英伫咧执政，咱尽量来鼓励，来监督，咱毋是要甲学落，咱是要出课题互伊去做，咱是要出课题互伊去做。所以咱若课题无出，咱干来直直甲起啊，也是咱干来直直毋着见咧，毋着见咧，实来讲有限。我之前刚看到小英伫咧电视一个镜头咧讲，伊本人是一个真讲安那真内向的人。伊从小是一个真内向的人，伊毋是真敖甲人安尼玩闹的人。你即摆常常做即项伊都爱去协调无医呢，遐尔济个代志，佫真济路数拢已经行总统亲上普县就对了，司法的改革也好，你的叫做年金也好，东山也好，逐项拢已经抄来到遮，是毋是咱会当用一种的冷静来分析？即摆侪问题，其实就是讲嘻嘻哈哈的足济，正经就要点的并无侪。我有一个体会，用一个代表性，叫做红素珠之乱，是毋是过年？算是过年咯。有一个红素珠之乱，伊就去甲一个迄个老吴老军人嘛迄个代志在报纸、电视安尼铺天盖地讨论差不多几十天。即摆安怎？无安怎？迄不过是一个事件。毋过咱台湾用所有媒体、所有人的关心，拢总去探讨即个问题，探讨几十天。那我看起来，即个议题，这拢是议题嘛，这是一个事件尔。若要进行议题，王如玄的军宅案，迄才是议题。即马搁一个少年的去甲阿扁啊，迄个阿扁啊咧散步，就去甲糟蹋。那我看起来这个也成不了议题啦，这嘛是新闻的啦，就真不该嘛。毋过咱台湾人大家拢失去咱的一个判断，咱应该卖插伊的代志，咱毋过大家拢去甲插。插到照王志贤伫咧第几代50几代迄个王志贤啦，迄个小姐，伊说
发起讲，大家拢就讲，即个做面包的即个黄面包师吼，即个面包师绝对唔通我倒，绝对唔通我倒，大家拢就去甲买面包哦，迄拢上的无白，啊无上的叫我破坏，这其实是拢了。有一个查某囡仔，可能是艺人啦，啊，就坐计程车，就含司机冤家啊，迄就是一个真无修养的一个，再讲是真无必要的事件。不过咱台湾嘛讨论足侪工，含即个于天嘛出来甲替伊回书交代记者，啊，再搁发现无啊，咱搁公布迄个监视器的录影，啊，都毋是安尼，所以于天嘛在咧猫面转导灰，讲起来这代志，哦，讲起来这代志，拢是伫我的教学内底，这拢属于话题，也是八卦，甚至是标题呢。这拢袂当成为议题的对啦。你若讲年金改革，这就是议题，这牵涉到过去未来真正足济。哦，但是呢，有真济工过路，咱大家谈谈做伙的中间，咱的情力无通好真平静来观察讲，这个执政者即阵啊，该做的是偌济，而且该做的是偌济。小英伫咧选举的时阵，伊有一个承诺。讲我若到8月初1，我若当选，哦，将来8月初1原住民节的时阵，我会代表国家出来向原住民来道歉。啊，时间到就真正有安尼兑现。毋过大家马上讲，干那道歉无度啦，哦，这土地拢都爱另外啦，哦，啊，迄落，哦，马上都爱考试爱加分啦，福利啦，啊，拢爱一摆做啊到。我的看法就毋是安尼。要道歉有道歉无？有道歉，毋是小英道歉，是国家向原住民道歉。向原住民有承诺的，拢总干那一党尔，叫做建国党。建国党的党纲内底明白写着主张原住民自治区，会当互原住民真正的。但是建国党若无执政，敢有机会？建国党若今日执政，敢明仔载就变桃太郎，马上就摸摸头脑上真厉害，嘛毋是安尼嘛？什么物件要道歉有道歉，过来咱2年内要成立什么款的或者委员会，3档5档要达成什么款的目标？近程、中程、远程的计划，互伊出来。啊，咱这兄弟姊妹，咱大家就来差不多看，啊有照安尼咧做。啊，若是有困难，阻碍伫倒位？咱是不是帮忙，把迄个阻碍给排除？咱是不是爱问咱家己，我到底做了什么？为着建国，还是为着希望小英开用呢？啊，咱有做啥物货？毋是干那咧讲，哎呀，无做迄也无做迄，人家做甲老看，人家老咯。当时啊，就100岁就袂当拿100斤。哦，啊，若无我心肝呢，讲较细声。可能甲大家意思拢共款的，啊，无咱林权先生嘛，较早6困的，对不对吼？咱袂使搁换一组，但是这个问题，咱就有意见，大家都拢真透明。台湾即摆言论是真自由、真透明，嘛意见咧表达嘛真充分，啊，就留咧互后继伊去做一个啊斟酌，做一个啊或者排比，咱会当安尼个安排，哦。即马我想讲，啊，司法其实嘛已经，司法院长嘛已经照民间的意思，哦，本来咧讲什物谢文定吼，啊，毋着大家真反对，爱个接受嘛有咧换，东上嘛开始咧杀震动，年金啦，我照我所知影的，其实大部是真坚定，尤其即马佫拄着啥物遐个退奖，哦。退休的将军，佫走去武啊，真正是足到贵台，拄啊意思拄啊，甲咱加分就对了。伫咱的立场上拄啊有即个加分的作用。所以我想，台湾建国这项代志，咱的苦难啊已经真久啊，哦。那最近这100年来，咱也已经受真济的迄个严酸苦痛。这个100年的战争，毋是伫咧一群啦。咱来啉烧酒化群，有迄个一群的就对了吼。这个100年的战争，毋是用一群会当解决的，毋是一天所治的病
就袂伫咧一工内底随好起来。哦，我想咱就是爱有即个中医伫咧讲固本培元就对了，爱固本培元。咱的元气若还搁伫咧，咱的希望就还搁伫。毕竟世间干来会当进口木材，袂当进口松林，无都进口森林啦，干来会当进口木材。要进口偌济拢有法度，毋过若要爱森林，家己种落到地，一日山栽三日徛园。哦，咱就爱经过30年、50年、200年，才有迄个说明，通好互咱来挖掘来欣赏。你要一丛树仔大丛，嘛就爱30年。咱即种莫算伤远，咱拼真久，拼到对党外，拼到对或者民进党，拼到对阿扁出头了后，咱才有一个8年5望，毋过8年煞叫过，才搁拄到一个老岁尾，佮佮甲咱补啊，真正即个礼。那么已经16年过去啊，咱即马是毋是当用几年的中间，大家来传即款的即个思考来伫遐，哦，用即款的了解，用即款了解来应用。我想哦，执行吼，有一个上好的工课，上好的效应。即马阿扁执行也好，嘛做真侪工课吼。小英执行也好，咱嘛爱期待伊做真侪工课。这个工课就是甲所有建国的阻碍，尽量甲伊减轻。台湾受到国民党的这个党国教育的毒素，咱是多虑联本的受害者。咱的学生啊，咱的教育，咱的课本内底，大部分拢抑阁是，拄啊要来你甲看迄路名，拢中国大陆的路名。这个物件多虑联本要甲像3代人还还袂清嘛。所以咱就毋是一时得到的，就袂一时会当甲伊脱离袂着。那用安尼来看起来，咱应该有即款的即个心理准备。我最近做的研究内底有一样代志，互我真深有感触。爱因斯坦讲，人类若失去蜜蜂。人类干来能活4年尔，如果没有蜜蜂，人类只能活4年。按你现在讲，因为这个世间有2/3的迄个叫做植物迄个农产品是爱靠蜜蜂来传播的。不过这是一面尔，咱若看到安尼就讲，哇，即马蜂少去啊，要安怎？也是哇，若去做蜂，大家就真甲伊看到。其实毋是安尼，地面一公尺叫做蜜蜂，地下一公尺叫做稻粉。咱遮人就是讲做稻粉。哦，我伫中部是人讲稻粉吼，来到台南我听讲稻粉、蚯蚓。地面一公尺若无蜜蜂，人类袂当活超过4年。地下一公尺若无蚯蚓，就自然嘛无蜜蜂啦。蚯蚓拢毋捌起来到地面。拢伫地下内底，真绵烂、真认真伫遐咧翻土。经过伊翻过的土，才会当接受较济的分多精，这个土地才会当恢复伊的迄个叫做能力，会当互咱来使用。所以，咱今日在这个所在，毋是为着阿上的这个店，毋是为着咱大家想要斗阵。咱是为着要来再一次集中咱的力量来，总讲是N次方面就对。2+2才等于4尔，毋过2呢，不是2+2是4啊。2+2+2才6尔，毋过2乘以2再乘以2变成8。咱要安怎来用？会当迄落以加法。更强的力量来提出，来集中咱的这个意志，来加强咱的意志，来集中咱的力量。小英的执行，看起来无讲真勇敢，迄毋是干那你有快我有快，迄大家拢有快。所以咱即摆的问题，毋是讲惊人看无小英才会安怎整，是安怎才会当顶上起来？到底是爱食到倒一项才会当用心起来？
我想这个应该要点是伫这个所在，所以今仔日呢，我老朋友这个阿雄啊吼，你甲我讲，这个店按算要做一个 happy ending 吼，是毋是大家来遮聚会？哦，你我甲我招，我一嘴就甲答应。哦，当然我嘛真想要食就对了吼，但是我因为咱大家伫遮去交换这个知识，咱今日遮离开倒转去的时阵，可能已经得到互相新的这个启发。哦，你要做立拍，还是要做导本，其实可能拢真重要。你要用选举这条路执政是咱欢喜甘愿甲人拼的。哦，即阵再来咧讲小英迄是中华民国的总统，但是目前来讲，小英做中华民国的总统，总是比洪秀柱做较好吧，总是比朱立伦做较好吧。哦，所以咱即马目前呢，伫1楼的时阵解决1楼的工作，咱要等1楼解决18楼的工作，总行毋是上解速回。我用即几点来甲大家请教报告，也是希望大家甲我指导，咱大家爱搁较斗阵，为了台湾要建国，搁较拍拼，路真济条最后一点，咱在座拢是少年，比起平民品，比起市民，咱拢算小鲜肉的对了。感谢，谢谢。咱小英的时候，伊这做总统有可能搭错车，搭唔到车，中较可能赢换唔到人，你赢唔到人。但是的时阵搭错车的时阵呢，咱要哪去解决？你叫伊跳车吗？这车继续要行，你跳车会是真危险。伊危险就等于咱台湾百姓的危险。咱嘛是爱到一个坎站的时阵迄个所在落车的时阵，才搁拍算，赶紧换车，所以讲唔好讲，即时一刻，都已经一次到位，就爱叫伊做到什么情形安尼伊毋是千手观音啊，无可能讲一次到位，所以讲这点的时阵，我含迄个李教授会互相呼应一下来，咱说咧我补充一点我会记得2000年边选调总统的时，做无偌久就开始有迄个嘿，童子军治国，就乱糟糟。有一天，伫咱迄个民视的节目，吴婉玲主持的节目，我也有去上节目。即马交通线来上发言，交通线就讲咱才做尔啦，大家也莫遐尼甲伊苛刻啦，我想是安尼啦，互伊2年做看卖尔安尼啦，这句话咧讲，应该是四平八稳。毋过我有意见，我迄阵我算上细汉上班发言的，上尾发言的。我讲交通线咧讲的话，我逐句拢非常的尊重，非常的配合。不过今仔日内底有2句，我有签点较无共款。吴婉玲讲多一句，伊拄仔讲总统话边互伊做看卖，做看卖这3字我无同意。我票甲你投咧，你就是总统啊，哪有迄个做看卖的咧？总统无迄个做看卖。第2句咧，我2年做看卖，这2年我嘛无同意。我一票投咧就4年啊，哪有迄个2年咧？什么人会当超过咱的投票权要甲咱打5折？我无会2年做看卖，2年做看卖过来要安怎？吴婉玲讲。那依主席你之见呢？我做那建工党的主席，伊讲主席依你之见呢？我讲我要互伊8年做看卖，但是只要完完。咱就伊大家算出来8年做看卖，互台湾人8年一个极限做得到7看卖。我是用这个心情来体会。